百年时尚新，千年翡翠情，买 A 货翡翠加微信11776270，鉴赏期内免费退换，让您花最少的钱带最好的翡翠。相信大家小时候都听过一个熟悉的词语，万元户。在上世纪七八十年代，万元户是身份的象征，谁家要是能被称为万元户，那一定都是当地小有名气的土豪了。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物价飞涨，如今的一万元早已没有了当初的价值。那么大家又知不知道30年前的一万元相当于现在的多少钱呢？有调查显示，上世纪七八十年代，大米的平均价格大约在0.12元每斤，自来水的价格大约在0.12元每立方米，电影票的价格大约在0.1元每张，100平米的房子房租大约在1.2元每月，而现在大米的平均价格为4元每斤，相当于那个时候的36.67倍，自来水的价格约为3.5元每立方米，相当于那个时候的29.17倍，电影票的价格大约在50元每张，相当于那个时候的500倍。而如今100平米的房子房租在不同的城市会有所差别，就拿2-3线城市来说，至少也需要2500元每月，也就相当于那个时候的2083倍，就更别说如今房价高涨，买一套房子需要的钱了。因此北京师范大学的教授发表过一篇论文，通过核算，他表示现在起码要拥有255万才相当于30年前的万元户。这个答案真是扎心，毕竟现在普通的上班族想要拥有200多万还是太难了。2011年3月24日，河南省一个普通的农村老人卢文焕因病去世。他去世时没有给子女留下任何遗产，只留下了一张60年前的奖状，但这张奖状的出现却揭开了一个埋藏多年的秘密，甚至惊动了当地政府。他是谁？这张奖状到底有何来历？